2022重庆国际车展，现在我在玛莎拉蒂的展台，给你们看我身边这辆全新的 Gallegari。 这个车呢，现在它是没有中文的名字啊，然后它只是有一个意大利语啊，那个意大利语你们读起来可能有点费劲啊，叫 Gallegari， 它有一个弹舌的音啊，就是当然这个名字只是它的一个象征啊，因为刚才我问了好多销售，他们读的那个名字都不一样啊，但是我给你们读的这个是正确的读音啊。然后我们来看这个车吧，这辆车它的定位啊是要比莱万特要低一个级别，然后它对标的车型呢是隔壁的保时捷的马抗。对比马抗呢，这个车优势在哪里呢？首先第一点就是它的整个车身尺寸是要比马抗大的。第二点呢，就是这辆车动力，虽然说它有 2.0T 和 3.0T 可选，这一点和马抗一样，但是这辆车的 2.0T 发动机是300匹，匹配的是8速手自一体变速箱，但是马抗的那个 2.0T 那个最基础的那个版本啊，它的动力只有265匹，然后匹配的呢就是7速双离合变速箱，所以这是两个车的一个本质的区别。现在我们坐进车内看一下这个车，车里面坐进了这辆车的车内之后，我发现这辆车其实和以前的玛莎拉蒂完全不一样，就以前的玛莎拉蒂那个它的整个内饰的设计可能会有一点土，或者说有一点接地气，或者说是有一点纯粹，但是现在的玛莎拉蒂它确实是已经往科技性或者说科技感方面做了很多努力，比如说它整个方向盘盘幅确实是没有此前玛莎拉蒂的车型那么大啊。据说呢，它的这个方向盘的造型是延续了 MC20 的整体的这个设计啊，然后它把一键启动、驾驶模式以及这个拨片这些关于驾驶的东西全部集成在了方向盘上，所以这辆车应该是会让你开着非常爽的一辆车。另外在中间的这个地方，中间它配备了一块12.3英寸的屏幕，下方这里的这个空调设置也是一块屏幕啊，就是整个科技感体现的我觉得还是不错。另外这辆车它取消了传统的挡把，它的挡把现在换成了按键式。中控的上方这里有一块玛莎的表啊，这个叫玛莎 watch 啊，所以整个这个 Gallegari 的它整个车内你会觉得确实和以前的玛莎拉蒂有很大的一种区别。如果说你用现款马抗的那个内饰和这个内饰相比，我觉得我个人会更喜欢这辆车的内饰。最后来跟你们聊一下动力啊，这辆 Gallegari 它的整个动力是有三个版本啊，两个 2.0T 的，一个 3.0T 的。2.0T 的一个版本是300匹，还有一个版本是330匹，然后 3.0T 的那个 Trofeo 版本是530匹啊，这是他们三个动力的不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个机舱的布局啊，这辆车的整个机舱的布局，它的这个顶板是在这个避震塔顶的最前面，然后是在整个发动机的最前面。然后这个不是重点啊，这个塔顶是只能是增加车头的一个刚性，重点是它的整个发动机的这个位置是和塔顶基本上是平行的，所以整个发动机基本上和塔顶它处于一条线，所以这样的好处就是，第一，它整个车身的重心会更靠中间；第二，对操控性带来很大的帮助。所以啊，你也可以看到很多性能车，比如说 Empower 啊，他们的那种发动机基本上那种配重啊都是这样的形式，所以我还是比较期待这个车的操控性的，我特别想感受一下这辆车的整个操控性和那个马抗相比，它到底有什么自身的优势。